好吗？很不舒服吗？啊，我知道，是你气吗？今天睡前就感觉你有点不对劲了，但是好像这一次比之前都更严重一些。特别疼吗？我没有要走，我想去给你倒杯热水。不用吗？好，挺宝宝的。那我就哪都不去，一直陪在你身边，好吗？你看你眉头皱的，啊，心疼死了，宝宝。要抱得紧一点吗？凑得近一些，像只小猫一样钻在我怀里，把我当猫薄荷。介意？我怎么会介意？吸吧，大口吸，只要你能好起来，我巴不得替你疼。你咬得好用力啊！哦，我脖子上一定是一群你的牙龈。哦，我知道，你肯定比我疼多了。我真的愿意替你疼，我不怕疼的。不信你再咬一口。你真咬啊！只要你能好，我都愿意。不会肿起来吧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为什么要我？不光是想让我感受一下疼吧？你这样让我脖子上有2个牙龈，明天我就不能出门上班，得在家陪你了。哎，真顶着这个去上班，人家默默家里是不是住了个吸血鬼怎么办？眼目光之城啊！好了，我可怜的宝宝，在我怀里靠一会儿。快点好起来，快好起来。乖，乖的，赶紧好起来。腰上也疼吗？要我帮你伸进去揉一会儿吗？如果可以缓解的话。痒，那我揉用力些，你就不会痒了。我不困了，你都这样了，我哪有心思睡觉？
有在怪你，是想陪你。会好一点吗？我是不是话太多？我就是想着陪你说说话，说不定你转移一下注意力，会好一点。你不想听我说话的话，我也是可以闭嘴的。不让闭嘴，又不让说话，又不让闭嘴，这很为难我吧？那怎么办？那只能……这样是不是既没有说话，也没有闭嘴？你要亲亲就直说啊，犯得着这么隐晦吗？害羞啊？够了，再亲下去，我们都会一起难受的，宝宝。你生理期肚子疼是不可以的。我是说，不可以一直亲亲的。但是这样转移注意力真的有效吗？如果有效的话，我倒是愿意自己难受一晚上，让你舒服一点。好多了吗？那就好。肚子吗？要帮你揉一下吗？好啊。这样舒服吗？喜欢吗？喜欢的话，我多揉一会儿。那你快快把眼睛闭上，再亲一下。好，听你的，都听你的。
我肚子又不疼。好，你随便玩，随便摸，只要你能好。你摸得轻一点。现在可以把眼睛闭上了吗？不可以再挠我了。你要是再弄下去，我等你生理期结束，就让你好好补偿我。